因为呢，在中医的这个五行学说里呢，肺呢属金，对应的这个情绪是悲伤，也属金。秋天呢也属金，这三个金碰到一块儿，就特别的伤害我们的身体。中医呢还有一句话叫悲则气消，意思就是说，你一伤心的时候呢，你的气呢就往下走，然后你的肺气就虚了，然后就把你的津液也耗干了，然后你的这个喉咙这一块、气道这一块都开始干，所以就特别的容易咳嗽。